接下来第二则的新闻带您了解一则关于土耳其电动车市场的发展。根据土耳其自由日报的报道，土耳其电动车上路数目已攀升至近33000辆，充电站数量也已突破4200座。土耳其能源市场管理局主席 Mustafa Yilmaz 表示，土耳其的充电站数量位居欧洲第一，每14辆汽车约有1座 DC 充电站点。土耳其的充电站网络已覆盖全国81个省份，包括2228座 DC 及6633座 AC 充电站点。土耳其电动车市场的快速发展，得益于政府的扶持政策和消费者对电动车的接受度提高。根据土耳其汽车销售与动力协会的资料显示，1到8月土耳其电动车销售数量为28391辆，较去年同期大幅成长765%。其中，8月单月电动汽车销售较前一年跃升超过感谢您收看 TCMIC 电力 CNC News。本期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